雷峰塔第一层是和灵窍境一重物证，之后逐层递增。李千玉，你去将莫阳、萧庆余他们这帮小子都给带来。是。这雷峰塔果然是有几分门道。看来还得往下走几层啊。中级九班莫阳胜，升高级班成功。林先生，师父让我们来这里干嘛？还能干什么？当然是为了高级班之战。师父，你已经知道我们升成高级班了。教了你们这帮混小子这么久，若是还升不上去，那还真就见鬼了呢。你怎么受伤了？就是第二层的灵兽群起而攻之，你应该也不会如此狼狈吧？谁说我是在第二层啊？这伤是方才我与一只大地猎熊王交手留下的。大地猎熊王？那不是八阶灵兽？你刚才在第八层。哼，否则没什么难度啊。不好，到如今才发现觉察力不够专注。高级班之战十八个班，每班取七人进行擂台赛，从今日起在这雷峰塔内修行，若是到不了第四层，也就不必参加考核了。是。轩辕咒，你还是老问题，不懂得灵活运用王霸金身。至于你的体型和战斗经验有关，这个没有捷径，只能不停地去战斗。黄无极，无上名身被称为最强断体功法，而你却一味防守，失了精髓。你们每个人都有明显的破绽，必须加强练习。今日就到这里，明日继续。臭小子，还不赶紧回去休息。明天见，穆导师。你真的很适合为人师啊。啊？红尘大师，我听穆导师说，如果古金童和洛凡石同时加入，固然能使兵器更为锋利，但是也会让兵器的内部力量相互消减，更易折断。有道理，有道理啊。小凡呐，以后有机会多去听听你穆导师讲课。是。听说你们中级九班晋升高级九班了，我这个雷锋院院长也应该表表态，给你们祝贺祝贺。鱼儿，听闻你们九班晋升为高级班了，那你现在也是灵窍境三重了吧？是的，父亲。嗯，很好，很好。自从你恢复过来，萧家现在内部也是团结了不少，看来你们的穆导师很有手段啊。穆导师十分厉害，深不可测。爹，有时间您让娘去给穆导师认个错吧。毕竟当初穆导师是为了救我，可是娘差点把穆导师杀了。哎，你母亲是萧家夫人，更是七贤学院火院院长，让她去给一个高级班主导师认错。哎，以后再说吧。